我花了40 DIY 了一个能给8个设备进行快充的充电站，后来为了美观又给它加了一个外壳，但是使用过程中发现了一些问题，那么改良一下吧。10块一个的双路快充模块4个， M3×6毫米的圆头螺丝16个， M3×4毫米的铜柱16个， M3×12毫米的铜柱16个， M3 盖型螺帽16个，还有裁切好的亚克力板，厚度4毫米。这是图纸，先把铜柱拧上，按孔位把快充板放到亚克力板上，方便焊接。准备